今天来安装 Linger 2400的2400cc 的引擎，我们把空滤器打开安装好之后，就是像这样子，然后再把这个盖上去，盖上去锁起来就可以了。好，把它整个这样盖起来，盖回去，固定回去。卡榫卡住，然后这样就整个都可以了，整个就完成了，现在安装非常方便。